你吃过鱼杂吗？这三样东西要是按照这个做法，嘴里那个口水可真是管不住啊。喜欢这道菜就跟着我来做吧。先来处理一下食材，把清洗干净加盐、白酒、胡椒和葱姜腌制过的三宝冷水下锅，再倒点白酒去腥，水烧开后捞出三宝冲洗干净。来准备点配料，大葱切个短节，青红椒切成小滚刀，再切点姜蒜末和姜丝，最后把泡红椒和泡小米辣切成末就好了。开火把锅烧热了，倒油，家里有条件的加点猪油进去会更香。五成油温，把泡椒和泡小米辣倒进去，炒出香味来，再加点郫县豆瓣，继续炒出香味和汤色。接着再倒入葱姜蒜，炒香后碰点料酒，加适量的水烧开，锅里加点盐、白糖、酱油、蚝油、胡椒和味精调个味，再倒入焯过水的三宝，等汤汁烧开后转成小火，继续烧两分钟左右。开盖倒入姜丝和青红椒节，推匀后分次加点水淀粉挂个汁儿，最后淋入陈醋，推匀就可以起锅了。这样一道香辣鱼杂，毫不夸张地讲，当裹着酸香浓汁的金黄鱼籽放进你嘴里，那个香辣爆浆的滋味绝对的盖了。我是南希，一个爱做饭的男人。